今天教你如何用一句话做出这种可交互的圣诞树 3D 立体效果。接下来我们进入教程。我们首先登录谷歌 AI Studio， 然后选择第二个 Playground， 然后在这里选择 Gemini Sign Pro。输入框这里贴入我准备好的提示词，点击 Run， 大概等待20几秒钟 ，Gemini 就会给你生成一个 HTML， 就是一个单页面的网页。我们点击这里的一个下载按钮，将这个网页下载下来。等它下载完之后，我们直接把这个网页打开。第一次打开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没有东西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右键点击检查，然后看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好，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报出的信息，不要慌，我们直接右键复制这个报出信息，然后再次回到 AI Studio 这里，直接把这个报出信息粘贴给它，点击发送，让 AI 来修复这个问题。大概等个20多秒钟，我们看到它已经把这个问题修好，大概就是说这个 3D 的插件它的版本导致的。等再次生成完之后，我们还是继续点击这个下载按钮，然后再次打开。这个时候它会提示你，允许摄像头。这个时候一个圣诞树的效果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我们试一下。你还可以鼠标控制它旋转。